好，我叫王一鸣，今年七岁了，在伊尼培明国际学校上一年级。今天我很高兴能和大家一起分享我最喜欢的中国节日——端午节。端午节又称为龙舟节，是中国的传统节日之一，也是我最喜欢的节日。它通常在农历五月初五庆祝，有着丰富的文化内涵和历史传承。我喜欢端午节的原因有很多。第一，我喜欢端午节的龙舟比赛。我从电视上看到，这一天人们会划龙舟，展示团队合作的力量。龙舟比赛非常激烈而有趣，我总是很期待能够在现场上看到这场比赛。第二，我喜欢吃端午节的粽子。粽子是端午节的传统美食。粽子的口味有很多，有红枣粽、肉粽和碱粽。我最喜欢的是碱粽，碱粽沾着糖一起吃，简直太美味了。我喜欢粽子的香甜味道，每一口都充满了家的味道和温暖。我还喜欢跟妈妈一起学习包粽子，这让我感受到了传统文化的魅力。最重要的是，我最喜欢端午节的文化传承和历史传说。端午节是为了纪念爱国诗人屈原的，人们会在这一天挂菖蒲、艾草、七五彩绳，喝雄黄酒，以驱赶瘟疫和邪恶。我喜欢听关于屈原和端午节的故事，这让我更加了解和热爱中国的传统文化。总之，端午节对我来说不仅是个节日，更是一种文化的传承和情感的表达。我希望每一年的端午节都能过得更加快乐，更加有意义。谢谢大家。